呦，当心当心，慢一点慢一点慢一点，哎呦，这各个腿又划了好几道口子啊。这天哪，天哪，这要倒了要倒了，哎呦天哪，我的天哪，太不容易了。哥哥你怎么这么宠着你妹妹呀？水特别凉是不是啊？那山上化的那个山，那个雪山上化的冰水，上来吧，别在水里走了，太凉了好吗？从这边出去吧，好吧，我先从这儿走了啊。这像一个世外桃源一样遮住了啊。你俩还要走水里啊？你俩要走水里啊？当心啊！别呦呦呦呦！我的妈呀！天哪！天哪！快起来！哦。安吉拉后背撞到石头上了，摔没摔到安吉拉？摔没摔疼？我刚刚在那里已经摔了一下，我都没了。走吧，妹妹，自己走，这一点点路自己走，好不好？冷，我知道你冷，出去晒太阳就好了。棍子给你，棍子给你哈。可以拿。我这个胳膊就有青毛。哎呦天哪，我也得出来，我也别掉水里。哦，好了好了，沿着石头走吧，别在水里了啊！回家洗澡了，快，就冻死了，在这掉冰水里头了，这衣服全湿了。天哪，安吉拉头发都湿了。你们俩是在那个冰山雪山融化的水里边洗了个澡是不是？哎，呦呦呦，妹妹冻得都哆嗦了，你看看，快走快走，太暖了。嗯，石头暖和是不是啊？你要不然把这个衣服脱了，妈妈把毛衣脱了给你穿好不好？好。好，你开始吗？冷不冷啊？冷。冷吧，你看这衣服全湿透了，你看这都能拧出水来了都。快回家，回家洗澡了，回家洗澡了，好吧，好吧，走。你要拿个这个棍子吗？没有。你要拿棍子吗？啊，走吧。棍子都湿了。对，没事，走吧，赶紧回家洗澡了。小心那个脚不要蹭到那个绿叶上啊，那植物上都带刺的。这裤子你拉下来。哎，那你拉吧。OK。 哎呦天哪，你还能不能走成了你啊？哎呀，哥哥像个猴子一样灵活。哎呀，我弄不下去。那就不弄了，走吧，你当心点就好了好吗？你拿着杆子赶紧走吧。好，哥哥在前面带路，我们回家了。我们走这个大坡上去，对吧？啊，我们还是走这个简单。哎呀，这个坡好陡啊！我想走大坡。那走大坡吧，走大坡快一点，好吧？走，拖鞋行吗？拖鞋行啊。啊，走吧。哎呦。哥哥，你穿着拖鞋行吗？走坡。哥哥，你穿着拖鞋走大坡可以吗？啊，到这就开始步，正着走就好了，正着走。哇，这个坡真的好陡啊，这有多少度啊？陡什么意思？陡就是上下落差特别大，这个太阳角度很倾斜的很大。我感觉这个有50度啊，55-60度差不多，基本上就是竖着的了。妹妹鞋都掉了，哎呀呀呀呀呀！天哪，我这还边走边录像呢，也不容易。妈妈，你也小心点。嗯，你把鞋穿上好吗，宝贝儿？我还给你拎着你的湿衣服呢。我的脚好多感觉不
到我的脚了。哥哥走得好远，哥哥已经爬上去了。我感觉我们在攀岩呢。那你不要，你就不扔了吧，不要吧。就放这。你放在这儿，下次还能玩，好吧，走吧。我不会跑。嗯。哎呀，我也上不去了。妈妈，你小心点啊。好。你行吗？要不然我们从旁边绕着走。我们从旁边绕着走啊，你行吗？你把鞋脱了吧，鞋脱了，光着脚爬行不行？哎呀，哎呀，我这还两个手端着手机呢。哎呦天哪，哥哥已登到顶了。啊，好累啊！哎呀，等会儿我滚下去了怎么办？你会下去救我吗？哎呦天哪！啊，好了，我先不录了，我也要爬坡了。上来了，哥哥摘了一朵牵牛花给妹妹，啊，给大家看一看这个坡有多陡。这个是水平的样子，哎，从这里是那个坡，给大家看一下。天哪，我最后是手脚并用爬上来的。哎呀，这个就是攀岩啊，看到吗？这个坡真的好陡呀！我这还穿着运动鞋爬山这么费劲，他们俩穿着湿乎乎的拖鞋是怎么爬上来的呀？太厉害了！哎呀，好漂亮的花，哥哥，进去咱们理发了好不好？嗯，姥姥给你理发好吗？嗯，这个一路玩嘞。I can take the caterpillar out for you. 对呀。